这3个不起眼的症状可能是心梗给性命的最后警报。要知道，猝死不是突然发生的，你的心脏早在1个月前就给你发过警报，可惜大多数人根本没当回事。今天把这个医生才知道的真相分享出来，希望能帮更多的朋友少遭罪，少花冤枉钱。花30秒看完这条视频，也许能挽救更多生命。第一个是胃疼，心脏和胃是邻居，心梗发作不仅胃会有灼烧感，左肩及后背还会有放射性疼痛。第二就是胸闷，很多人以为心梗只是胸口剧痛，那可就错了，真正的心梗还会闷，像一块大石头压在胸口，喘不上气。如果胸闷超过15分钟，发现还有冒冷汗、恶心，要立刻拨打120求救。第三，冒冷汗，什么都没干，却突然一身虚汗，还伴随心慌害怕，这可能是身体在提醒你，心脏可能要出问题了。如果是夜间出现上面的症状，一刻都不要犹豫，平时身边在医生的叮嘱下备上1盒阿司匹林，您都记住了吗？